大家好，我是于野。我们这儿连着下了几天雨，特别是昨天还下暴雨，今天就突然晴了，还挺热的，34度。但是这会儿已经7点多了，快下班了。然后最近也忙得没顾得上给后面那个滑轮打油，我们去打点油也下班吧。走。虽然这会儿已经7点多了，但是天气还是挺热的。就是给这个，这已经很干了。哇，上面水，我倒在这个上面吧，下面还有人走路，我怕倒下去有人说我在那儿小便。早上来的都比较晚，要不然早上打也行，但是怕来晚了，然后人家要调材料，所以下午收拾一下，回去也没啥事儿。水泥块也捡一下。下班，你今晚干几点？啊？今晚干几点？这空调水不是尿。丢不丢了这个？这是空调上掉水。现在丢不丢了？啊？丢不丢？现在不掉，我关了吗？我关了。我说的是不要。它空调掉的水不是尿的。老杨，下班。早上比别人来的早，晚上比别人回去的晚。你的不是也做的差不多了吗？啊，对，干慢一点，注意点安全。